最专业的房产博主，让你在成都轻松买房。过来看，朋友们，今天我们来到了成都东门的网红项目金茂锦堂，过来给大家做一个深度的测评。OK， 那如果说你的预算是在200多到400多万的一个预算区间，就想在我们成都东门3环边上来买一个这种叫地铁口的一个叫新规住宅产品，这个项目必看，真的太美了。OK， 那我们前面的视频给大家分析了整个项目的一个地理位置配套，然后我们的工区、园林、会所以及我们的小户型。那我们今天带大家去沉浸式的体验一下我们2厅2户139的这个精装户型打造究竟又怎么样？好了，朋友们，那我们现在就来到了139平的一个实体样本间，带大家来做一个沉浸式的体验。这边我们电梯出来过后，整个这一块就是我们的一个入户的光厅。有接近30平的一个尺度空间，真的是非常阔绰。那一样的，我们后期可以在这里栽一些植物花卉，是相当不错，让归家的仪式感可以直接拉满。那平时天气好的时候，还可以在这里摆个小的沙发、躺椅，看看书、听听音乐，都是非常不错的。然后我们再往这边看一下哈，它后期的一些洗衣机、烘干机都可以坐在这一块，因为它没有再单独设立我们的生活阳台了。那后期如果说要晾晒衣物的话，这里可能需要去做一定的软隔离，是吧？这样的话才更好，不然的话就看到晾晒衣物不是特别美观吧。好，我们从这边就正式入户，带大家参观一下。这个呢是属于子母门进行交付，里面呢像我们128、139、168都是我们的一个精装交付。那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一部分是吧？我们的这些柜体全部都是作为我们的一个交标给到大家。这边都是满排的一个鞋柜，然后这边是我们的一个800库的空间。那后期我们的一些行李，然后我们的一些爱好装备，是不是都是可以在这个位置去进行收纳的？好，我们接着再往我们的一个客厅空间走，可以看一下整个客厅呢，它是做的一个叫方厅的设计空间了。那我们开间是6米尺度，那我们大的一个客厅休息区域，那我们再大的电视也是直接能摆得下，是吧？100寸、150寸都是没问题，因为6米的一个开间尺度很好的。那这里摆上大沙发，然后我们通过我们的一个落地窗，然后很好的观景，看一下整个落地窗也是作为我们的一个交标，不用去担心后续再去进行改造，是不是？好，我们另外可以看一下，在这里可以看得出去的就是我们的绿地的468，那这边呢也是在不断的施工了。那后期一旦交付过后，晚上亮灯过后会非常的漂亮。好，我们再说一下我们这边的一个餐厅区域。那整个来说的话，6人位、8人位都是没问题，并且是我们的一个通透的户型。看一下我们的厨房这边的一个采光，然后我们这边客厅的采光是非常通透，这现在就是目前市面上的一些新规产品能给到你完全不一样的一个居住体验。好，我们再往看一下这边，这里呢是作为我们的一个厨房空间，可以看一下，那我们整个都是属于这种多联动的一个折叠门，是吧？那后期需要的时候，我们就把它整个拉起来进行一个密闭的一个空间。那岛台呢也是作为我们的一个交标给到大家的，像我们的蒸烤箱，也是给大家去配置到位的了。那我们另外再看一下整个中厨的里面的这些配置，像我们的方太的烟机、灶具，以及我们这边的一个洗碗机，都是作为我们的交标给到大家。还有就是什么呢？它这些很多的一些空间都是配置都是非常不错的一个设计。你看这些，它也是双层的这种去储物收纳的空间了。好，这边我们冰箱的预留位置，这些全部都是到位的。就什么呢？整个这边的一个细节打磨是非常到位的。那只是说，我们把这个空间先给大家说了吧。只是说整个这一块它是属于一个独立的书房空间，在这个位置，是不是？它如果说你家里面人不是很多的情况下，可以像这样的去进行改造。它实际交付的时候，这里会有一堵墙在这个位置，是吧？人不多，就像这样做一个开放式的书房，然后我们外面还有一个这种空中花园，是吧？露台的空间。那后期我们可以在这里小歇，在一些植物花卉，然后我们男主人可以在这里抽烟，都是非常不错的一个选择了。
好，看到这些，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这边的一个叫公区卫生间，来3端式的一个隔离，是吧？那我们外面在这些位置是吧，也是做了一些壁龛的空间，给到大家的细节是做到满满的。然后这块我们看一下，这里是我们的一个儿童房的空间。儿童房空间，那这边做上衣柜过后，那我们这边还有很多的一些空间，做一个榻榻米，或者说摆放1.8米的床也是没问题。那我们在这边来看一下我们的一个主卧空间。主卧这边进来过后，可以看一下，就是我们的一个步入式的一个衣帽间。说实话，整个这个空间尺度还是相当不错的哈。那我们再往里面走，就是我们的主卧卫生间了。那我们的淋浴隔断、干湿分区，我们的双台盆上面呢也是用的我们的一个整个石材。还有我们的整个这些柜面全部都是作为我们的一个精装的标准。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休息空间，休息空间是吧？那我们这边它因为比较大，在这块的话还可以去摆一些柜体或者一些收纳都是没问题。整个我们的休息空间在这个位置看一下，躺在床上是正朝南的一个朝向，那可以欣赏到整个园林的一些景观，相当不错，并且是一个转角窗。这一块其实设计还是非常的难得了。那我们139平能做到如此大的一个尺度感，那也就是目前市面上的新规产品、新规得房率能给到你的东西。那最后还有一个房间，也是我们的一个套房的设计，就是我们的一个老人房的空间，是单独在我们客厅的另外一侧，和我们的就是说平时它的一个起居可能和我们年轻人可能会有所不同，所以说单独设立在一边。整个这一块单独配有卫生间，只是说没有窗户哈。这一块我们可以看一下哈，整个这一块的一个老人房，其实在整个市面上就算比较大的了，因为这边摆上衣柜过后，我们这边那差不多1.8米的床也是能放得下的。OK， 那我们这个139平的样板间就带大家参观完了，整体感受还是相当不错的，就是目前市面上的新规产品里面，而且得房率各个维度的一个设计空间感都是做到了极致的一个存在。OK， 那我们下条视频再带大家一起去看一下最大的一个户型168的这个样板间打造呈现究竟又怎么样呢？大家请提前做好关注。好了，如果说你们近期要考虑在成都买房，但是不知道如何下手，或者对于这个项目、对于这个房子感兴趣，想要深入的了解、拿资料、拿优惠，都可以给主播点关注，然后私信主播。那么只要是我们的粉丝都可以做到有问必答，让你们在成都轻松买房，或者并且我们的粉丝可以享受到额外的专属优惠。关注20先生，货真价实，拒绝套路。